由于台湾省海巡署的非法蛮横行动，导致大陆2名渔民不幸遇难的事件发生后，中国海警开始了在厦金海域的常态化巡航执法。与此同时，中国海军的各种舰艇也开始了新一年的战备值班行动。根据台湾省媒体的报道，我们了解到，2月20日，解放军一艘电子侦察船出现在了台湾岛东部苏澳外海，这个位置距离台北市不过100公里的距离，属于在台湾岛的近海航行。解放军舰艇在我国台湾岛的近海航行理所应当。不过不出意料的是，解放军这艘电子侦察船行驶到该海域后，台海军也出动了舰艇，对解放军电子侦察船展开了近距离的喊话驱离，要求解放军电子侦察船立即驶离该海域。与之前一样的是，解放军当然没有理会台舰的喊话，继续按照预定航线行驶，对此台舰也是无可奈何，只能一路尾随解放军这艘电子侦察船，直至侦察船按照预定路线驶离这片海域。通过台媒的报道，我们可以看到，当时台海军出动的舰艇虽然舷号看不清，但通过外观特征可以明显看出这是一艘基隆级驱逐舰。基隆级驱逐舰是台海军目前吨位最大的作战舰艇，满载排水量接近1万吨。该舰是从美国引进的2手驱逐舰，台海军一共引进了4艘，这4艘基隆级驱逐舰也是台海军的主力舰艇。面对解放军的电子侦察船，台海军直接出动了自己最大的作战舰艇，这阵仗不可谓不大。同时，根据台媒发布的照片，我们可以看到，在尾随解放军电子侦察船的时候，台海军这艘基隆级驱逐舰前后2座导弹发射架垂直竖立了起来。有网友觉得这是不是台海军当时想要动手呢？我们先来了解一下这2座导弹发射架的作用。基隆级驱逐舰上面的这2个导弹发射架是 Mk26 发射器，该发射系统装填的并不是反舰导弹，而是防空导弹。台海军这4艘基隆级驱逐舰均可以通过该发射器发射标准2防空导弹。整个 Mk26 导弹发射系统由发射架、发射台和导弹储存室3部分组成。最上面这个双臂发射器可以在10度到垂直90度之间在发射台旋转，按照目标的方位调整导弹的发射方向和角度。垂直90度时不是导弹的发射状态，此时处于导弹装填状态。只有在这个角度下，该发射器的导弹装填系统才可以正常装填导弹。也就是说，当时这艘基隆级驱逐舰处于防空导弹的装填状态。但通过放大后的照片可以看到，当时导弹应该还没有装填到发射架上。这2台导弹发射装置垂直竖起，不能看作是台军当时想要动手，毕竟这是防空导弹发射装置，而非反舰导弹发射装置。至于这艘基隆级驱逐舰搭载的反舰导弹发射系统当时状态如何，通过这张照片无法分辨出来。不过，当时台军将这艘基隆级驱逐舰的防空导弹发射架垂直竖起，而且是前后2部都垂直竖起，可能想以此展示自己的战斗力，并用这样的方式让解放军的电子侦察船尽快离开当时的海域。但台舰这样做的目的显然没有达到，因为解放军这艘电子侦察船全程都没有理会台舰。其实，解放军让一艘没有任何武器系统的电子侦察船独自现身台湾岛东部近海，而且明知台海军必定会出动舰艇前来骚扰，这一举动本身在气势上就已经彻底压制了台军。这说明解放军根本没把台海军的舰艇放在眼里，而且非常清楚，即便面对的是没有武器系统的解放军电子侦察船，台海军也绝不敢动手，甚至强硬拦截他们都不敢做。至于台舰将防空导弹发射架垂直竖起展示武力的做法，如今看起来就有点搞笑了。这种防空导弹发射装置类似于现代级驱逐舰上面的施基利防空导弹发射器，属于导弹垂发系统出现之前的导弹发射装置。如今解放军就连054A 护卫舰都搭载了导弹垂发系统，台舰这艘老掉牙的基隆级驱逐舰在解放军面前根本没什么值得炫耀的地方。